本节目由生鲜食材科技出品，欢迎收听周末版数位趋势降脂读，我是科技大叔李学文，我是周末版的跨领域专栏作家王维轩 Vivi。 哦，你平常版不是这样子叫一次的，平常好像也差不多。是是是，今天既然是这个周末嘛，那我们取了一个有趣的议题，我们评论主题叫做机器狗啊，居然找到了杀手级的应用，听起来很厉害，非常神赛寻找的主题嘛，对不对？其实是一个冷笑话了，因为我们介绍这个新闻的主题是跟一个机器狗，然后他带着一把冲锋枪执行杀人任务有关，所以我就叫做杀手级的应用，是这样的，算是一个冷笑话了哦。接下来我们介绍这则新闻蛮有意思的，它是来自于这个网络媒体阿尔法工厂，它的标题叫做一条需要遵守 ESG 的狗，听起来很难听哎，很难听的，讲到狗啊就不太好听，对不对？对啊，好。那接着我们要先介绍这个 ESG 嘛，它不见得是每个人都知道的哈，它是三个英文单字的缩写，分别是讲这个环境保护，一叫做 environment， 第二个是跟这个社会责任有关 S， social， 和最后一个叫做 G， 公司治理 governance。 那我们知道这个联合国全球契约，他在2004年首次提出这个 ESG 的概念哦，他被视为评估一间企业经营的一个指标了，也是近一年来资本市场非常热门的一个话题嘛，对不对？对，大家都在永续永续，对、啊、我们另外一个节目叫做什么，杨家长辈金，他就非常提倡 ESG， 经常介绍这个概念嘛，是对不对？那大家对于 ESG 这个名词有一点初步认识之后呢，就要进入我们的本文。其实在大多数的人眼里嘛，机器狗还是一个比较昂贵的算是玩物吗？真的是吗？啊，是吗？是。科技大叔会买吗？它还蛮贵的，我要买它来做什么用？对对，那这样昂贵的玩物来说，它目前就是缺少所谓的杀手级应用嘛。是，没想到有人真的转念一想哦，让这些机器狗变成杀手。是，最近网络上有一些视频，有发现说有一只机器狗身上背着枪。是，那这个影片里面，它就是看到有一个改装后的民用机器狗身上有一支冲锋枪。是，那它执行着射击巡逻的任务。是。那视频的背景里面就有一些装甲车，然后就有网友认出来说它是前苏联制的哦。那枪的型号是俄国制的冲锋枪，是。那机器狗的型号呢，有点像是中国的宇树科技的机器狗。是哦。对，那如果说网友分析属实的话，宇树科技这间公司它等于合作做出了一个军工产品。哇哦。虽然军用好像是一个很大的市场，但对宇树科技来说这肯定不是什么好事，没错，是一个急需企业警惕的 ESG 风险。是，这里面有中国大陆又有苏俄，然后有一些政治的联想，其实不是，主要是在谈这个 ESG 的相关的一些规定。是，我觉得还蛮实用，我看完之后我觉得这边介绍的非常好，尤其是现在 ESG 是一个显学嘛，企业都不想踩到它的一个雷了，是不是？对啊。好，接着文章有讲说，企业一旦真的要成为这个军工的一个供应商，很可能会导致就是支持 ESG 策略的这些投资机构它会撤资嘛，那还得了哦。这是因为军工行业被 ESG 视为是一个争议的行业了。他说根据联合国组织叫做 UNPRI 他的一个建议啦，业绩投资者应该要远离具有这个负面道德色彩的行业了。他有举出非常多的案例，像是军工啊、烟草啊、博彩啊、酒类啊、成人娱乐也被业绩视为是个负面的，还有一个化石能源等等啊，感觉起来范围还蛮多的，还蛮广的耶。是，那他说这些行业的特点主要是他们会产生社会啊或是生态上面的负面的价值了，或是依靠人性的弱点啊、成瘾性啊来盈利嘛，像是烟草嘛，对不对？琴瑟也是靠成瘾性嘛。嗯，他说这并不是说这些行业就是全然他们都是一些罪恶的行业了，但是他们一定是存在争议的一个行业嘛，对不对？嗯，然后争议就意味着难以预测的这个非财务的风险，换句话说就是 ESG 特别要防范的一个地方嘛，就是不能踩的地雷。是，那其实在实际的操作上，通常 ESG 的评级机构
跟 ESG 的基金，它并不会非常粗暴的直接把军工、酒类、化石能源等行业全盘否定，是，它会在政策里面更明确的定义自己的伦理诉求，是，像是 A 片它就不能说是什么什么，就是就不是绝对都不好的，对不对？是，那比如说像是 ESG 的投资机构会在军工行业中会区分国防工业跟军火生意，是，只要说政府做了就没有问题就，就是正面行业这样，是是是。那后者其实就是负面行业嘛。是。企业跟军方进行安保方面的合作，它也算是正常的商业行为。了解。那其实它也蛮人性化的哦。根据标普 ESG 指数，它就有考虑到有禁枪的这个疑虑嘛。是。所以它在指数里面也剔除了美国民用枪支生产商。哦，所以这些都是被那个 ESG 认可的啦，对不对？是。那再比如说呢，酒类之所以被列为争议的行业，也是因为有一些宗教信仰是禁止饮酒跟醉酒的，哦，是，于是有相同信仰的投资者就会不想要投资酒业。哇，总而言之呢，像这种 ESG 的争议行业里面是非常多纠葛是非的啦，企业上如果没有战略上的必要，应该就是最好不要太牵涉于其中。这感觉起来还不是很简单处理的 issue， 对不对？你看讲那些都是一些大厂商嘛，对啊，那如果 ESG 它力量这么大的话，就会影响很多人愿意去投资你，欸，这是非同小可，欸，对不对？嗯，你把它烟酒啊，包括成人这个相关的一个产业，都会产生很大的冲击嘛，对不对？接着文章有讲说，哦，他说如果当我们更具体细节到谈说是一个军用的机器人这样子一种细分的行业了，这样子的话 ESG 的态度又如何呢？他说，啊，军用机器人在军事和国际法的术语上面，它是称为致命自主武器系统，它是有这样子一个称谓。2017年呢，我们知道这个钢铁人 Musk 还有矽谷的一些 AI 科学家啦，他们曾经率领哦116位行业的科学家呼吁哦这个联合国禁止各国进行杀人机器人的研发，感觉起来还蛮道德化的嘛，对不对？嗯，那也有国家像是比利时啊，就开始立法禁止杀人机器人的一个研发了哈，立法禁止。哎，对对对，他说哦，人们最终把这个希望哈，哦，寄托在5年1度的联合国日内瓦特定常规武器公约。好，简称 CCW 的这个会议上了哈，他说在过去的历史上，这个 CCW 哦曾经禁掉了非常多非人道的武器，包括汽油弹跟极速炸弹等等，这些大家都应该是没有什么争议啦，对不对？是，他一定是不符合那个 ESG 的精神的。同意。那这个会议啊，当时是在2021年12月召开嘛，在会议上面，代表们还讨论到这个像是利比亚的内战啊，因为这场战争中啊，可能首次出现了死于机器人武器的这样子的一个死者了。哇，算是首例了哈，嗯，就是没有想到机器人杀人，这个变成是一个案例，对不对？是。令人惋惜的是哈，他说会议并未达成一致的意见哈，因为啊，各国已经在这个机器人武器研发上投入了大量的一个资金嘛，哦，他们一定有他们的一个反对的一个政治的一个势力了，对不对？因此就没有协商出一个国际统一的一个管控的措施了。嗯，那其实国际社会对于杀人机器人的争议还在持续哦。是。那 ESG 是一种重要的抗争方式，那主要是 ESG 的评级机构它就有表示哦，接受有关杀人机器人公司业务的举报。是。那正如我们一开始提到的嘛，持枪的机器狗案例。是。那这个机器人企业可能就会被迫成为机器人武器的供应商。哇，这非同小可啊，对不对？那另外一个跟我们生活更相近的例子就是丰田 Toyota。 那 Toyota 是世界第一大的汽车生产商嘛。是。那丰田的皮卡也因为它的性能非常的坚实可靠，适用于各种的崎岖地形，尤其是那种军队啊、国际组织维和部队，大家都非常喜欢这一款车。哦，这样子也不行哦，就比较危险。是。所以说，第一方面就是因为很受青睐嘛，是，所以 Toyota 也挡不住各种非法军事组织，也非常喜欢的丰田皮卡。嗯哼。而且呢，丰田皮卡非常容易进行军事化改装。啊，好衰哦。所以常常在中东各地的军事冲突中都可以看到丰田皮卡露脸。哇，这个形象会非常不好嘛，大打折扣。可是也不是，也不是他愿意的，对对对。另外一个是非常知名的波士顿动力这家公司嘛，
他是一个重要的一个机器人的研发商了哈，他也在为他的产品的 ESG 风险寻求对策呢。怎么说啊？因为这个机器狗叫做 Spot 嘛哈，这个波士顿动力所产出的机器狗，他刚刚推出不久以后，这个马赛诸塞州的警局哦，就引进了一只，哎，很不错，对不对？嗯，那装备在这个防爆的小队开始与远警哦配合进行拆弹方面的一个演练，但是还是引起了很多居民的一个反对哦。为什么？有一些民间的组织就指出哦，警方应该公布 Spot 它的一个执行的一个原则嘛，确保这个 Spot 在这个执法中哦保护公民的各项合法权益啦。好像我们看那个机器战警嘛，对不对？它虽然在底特律真的是打击了非常多的那个犯罪，把那个犯罪率就大量的下降，但是你会担心他被误用啊，对不对？他不是只是参与拆弹吗？不是还蛮正面的吗？那后面的公司，那老板是坏人、哦、他感觉他做什么就做什么，被机器人很听话，所以需要有一些 rule 存在嘛，对不对？嗯、但哦，这个要求当然不是麻州他的单单警局就可以做到，它是个蛮广泛的议题，全球的一个议题，对不对？是，不会是一个小警局的，也不是一个公司叫波士顿动力他能够做到的嘛。的确需要大家正面去看待这样子的一个 issue 嘛。还有未来当这个机器人啊进入到我们的生活。不要讲机器狗了，那个家居的一个机器人，你说给他一把枪，不知道会变成什么样子、哦、不过其实就跟我们所有科技产品一样啊，是就是你怎么用会决定说它的好坏嘛。所以我现在我也不知道现在就是大家呼吁这件事情是好还是不好，因为也许一开始没有人想到。是，不过这些 knowledge 让这些企业知道不是一个坏事，对不对？是，大家都要面临这个，反正它 ESG 就是一个显学嘛、哦、嗯。那既然是周末版，我就突然想到另外一个有趣的，今天看到另外一则新闻了。它同样是一个机器狗，它执行什么任务呢？有一个家伙、啊、它那个标题用的是很好玩，它没有想到这个虚拟货币变成是真实的货币的那样的价值，然后挖矿的是挖土机，为什么？因为他遗失那个硬碟，那硬碟里面听说有1200个，那价值是上亿的这样子，然后把硬碟就是不小心放到就丢掉了啦，然后他在一个垃圾山里面用这个挖土机去帮忙挖，可是那机器狗就扮演那个警戒，保护他那个在四周在帮他挖取这样子的一个角色。那是不是一个蛮好玩的一个应用、啊、你说确保不会伤到他还是伤到硬碟？确保别人不会来跟他抢还是什么，因为那是价值很高的啊、哦、对不对？是，你怎么知道人家知道这消息会不会闻风来抢也不一定。为什么大家会知道他要去垃圾场挖他的硬碟？这是一个好玩的事情了、啊、我就说机器狗这样子应用其实是一个蛮正向的，对不对？好，这就是一些趣闻、啊、跟一些知识跟大家分享嘛、哦。那以上内容播到这边告一段落，我是科技大叔李学文，我是跨领域专栏作家王维轩 Vivi， 我们下回见喽，拜拜。